聪明。
管他哦，因为我女儿用我的 account 来买东西哎。拍 video 会比大学毕业的时候，他是 graduate student 的时候呢，他就被委以这个任务，那就是。有一樣都幾特別嘅地方咧，就係如果你有近視嘅話，你係需要。